师尊，我与贤竹师弟。师尊。你慢点。武进，见过师尊，见过两位师兄。来来来，徒弟，让为师好好瞅瞅。瘦了。瘦了，是吗？瘦得好。哦。你就是小阿音。你都把我跟这个坏蛋连成主仆器了，还不知道我是谁？明知故问。丫头，你放恭敬些。这是我师尊大泽山掌教。师尊又如何？还不是仗着自己仙力高就欺负我？你们都欺负我。我若是没有与你结这主仆契，我早就与我水灵兽一族团聚了，何至于此？水灵兽一族，早在7万年前的神魔大战中就被灭族了。不过现在3界之中，还是有一个你的远房亲戚，上古水凝神兽健在的。但你要跟你的族人团聚，那就别想了。没有家。阿音丫头，我将你与古晋结成主仆契，正是机缘所致。不仅对古晋，对你也有益处。眼下，我还不能给你们解开此契约。不过，作为补偿，我先送你一份大礼。师尊这是在用神力为阿音洗脉筑基，重塑仙身吗？这可是旁人求都求不来的大造化。水灵兽一族天生仙力孱弱，若他自己修炼，就算100年以后也难有起色。有师尊帮他，他的修仙之路定会顺遂许多。夏音，我与你立约，你若助我大泽山及其梧桐岛小火凤的仙缘，完成此大愿，我便为你解开此契约，你也可以正式成为我大泽山的弟子。师尊，师尊这是何意？凤影不是已经重得生机了吗？那些重凝的仙缘不会自行回到他的肉身吗？我们也是这么以为的。可封印的仙缘迟迟未归，必是出了岔子，散落在3界各处了。我在推演时，曾感应到封印有一份仙缘就在我们大泽山，却不知具体其在大泽山的何处。若能找到封印这一份仙缘，其他8份仙缘必有线索可循。师尊，徒儿找遍大泽山，也定会把这一份火凤仙缘给找回来的。掌教师尊可不能耍赖。若是我帮你们找到了火凤仙缘，并把余下的全部给找齐了，你就得帮我跟这个大坏蛋解开主仆契。不耍赖，只是你2人的仙力尚浅，大泽山许多地方无法通达，还需加紧修炼，我才能助你们2人更快寻得小火凤的仙缘。没错，你2人修炼的仙力越强，越不会被禁制所牵扯。即使主仆契仍在，也可分开行动，对你们找齐小凤君的仙缘也会方便许多。好好修炼也可以分开。不错。
这套镜花水月的功法，正适合主仆契者共同修炼。你二人修炼得法后，只要心意相通，便可达成真境。好好琢磨。小师叔，大家都在。小师叔，你可算出来了！真没想到，10年的静谷修炼，现在已经是如此的气度不凡呐！啊，什么？气度不凡？啊？他？啊？小寒音，你也是，你比青衣说的可是要可爱多了。化形这么快，看起来竟是如此的俊秀。俊秀？他？啊？小寒音，来，这个是见面礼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可就是一家人了。家人？对，一家人。来，快拿着吧。收着吧。各位啊，不用看在我的面子上就给正。要记着。多谢多谢。大泽山这么大，要找到火凤仙缘，要上哪儿去找啊？慢慢找呗，总会找到的。哎，要不往那边看看？那边。什么都没有啊。那边。看不着，再往上一点。看不太清，下一点。啊！你把我当你飞行仙器啊？要不是这个主仆契，我比你飞得快多了，还需要用你吗？嫌我飞得慢是吧？行，让你看看。你干什么？加速喽！超过去！大坏蛋！过去，过去！哎呀！飞得痛快吗，丫头？就你那点破本事，没有飞行服，你又能飞多高？这是哪儿啊？不管了，先找吧。找到之后，我们都可以解脱了，皆大欢喜。站都站不稳了，还找仙缘呢？行了，先休息吧。这里是我的住处，休息了，明天再找。休息。掌教师尊说什么来着？他老人家给的修炼功法，你当摆设啊？皓月当空，正是天地精华最精纯之时，修炼的最好时机。今天如果不找的话，就修炼。那个刚化形的小兽，懂得倒挺多呀。我还没化形的时候，不知道谁抱着我，老跟我讲什么人界画本、修炼功法。说什么？你还没化形的时候，你就看得到外面？是感应啊，不是能看见啊！我要是能看见的话，我就瞎了。我还没化形的时候就要被你左右，如今我化形了，还要被你拖来拖去，不行。修炼，现在立刻修炼。修炼完了，我灵力高了，就不用被你拖来拖去。走，走。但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我要睡觉，告辞。
你又要干嘛？笨蛋无尽，你就当一辈子好吃懒做的废柴二世祖吧。哎，好吃懒做正是本仙君的一生梦想。走吧。你要是这么不思进取，你心心念念的华氏公主不会注意到你的。你怎么连华叔都知道？你喝多了醉玉露跟我说的，在火凤诞生宴上，孔雀族公主出手相救，帮你解围。你追上去一看，啊，姿色绝顶，立马就心动神驰。在此之后呢，就是茶饭不思，求之不得，寤寐思服。闭嘴！我跟我闭嘴！我不，你闭不闭？我告诉你们，今天这些事情不能再有你和我之外的第三个人知道，听见没有？哼，不服是吧？不服你别说话。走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若是日后你与华叔公主花前月下的时候，那你要带上我吗？确实也不能老带着你这个拖油瓶。那你俩就练。准备合练了？早就好了，等你半天了。来，别乱动啊！没乱动啊。你真的很无聊的，别动。搞什么啊？追云唤梦，九天为镜，潜水为坤，临战四方，你五行跟方位都错了。我哪儿错了？我这叫随机应变，你不懂啊？那你也应该按照规定的正位上走，一会儿风雷阵，一会儿离火阵，我怎么知道你要怎么走？一会儿风雷阵，一会儿离火阵。你是我的小仙兽，我脑子里在想什么，你应该清楚。怎么一点默契都没有？哎呀，我的大床，我想死你了！啊，我想你了，我的大床。那你想念我的大床干嘛？你起来。你干什么？你也要睡这儿？我当然要睡这儿了。你修炼又没有进步，我们又不能分开，我只能睡在这儿。阿英啊，在一对男女不是仙侣的情况下同床共枕的话，
是不对的。明白了。那我们要做仙侣吗？你是在故意惹我生气吗？你之前是受刑的时候，你不就一直睡地上吗？我又不介意我们俩一块睡。我去往茅厕，希望我回来的时候你已经睡着了，在地板上。你有事吗？我要睡床。行。还有，你要跟我好好修炼。行。你不能带我在空中绕圈飞。好。你不能让我端茶倒水捶背。还有。行。我一会儿给你细细的列一条准则。我从今天开始，我都不再命令你了。你现在可以先转过去吗？谢谢。再远一点。好。第123条，古禁不许。都100多条了，够了吧？行了，你我在此摁下手印，协议生效。好了，祝我们以后和平共处，共同创造美好生活。好。既然协议已定，我们就按人间的话本来，以水碗为界，一个人朝床头，一个人朝床尾，互不侵犯。现在可以睡了吗？可以是可以，但是我……好吧。吃饱喝足，我睡一会儿。被这个笨蛋拖累，我这仙都可怎么办呢？其实吧，小师叔他这个人，除了有点爱使坏、得理不饶人、懒惰又不上进以外，其实他人还是挺不错的。反正你也不用跟他做仙侣过一辈子嘛，忍忍就过去了。仙侣？啊，青衣，你倒是提醒我了。等到时候找到小火凤的仙缘，我就不用再拖着这个笨蛋了。那个时候，我就可以掌控自己的命运，奔上光明的仙途。可这跟仙侣有什么关系啊？水凝兽一族不是早就被灭族没了？我可以复兴水凝兽一族啊！复兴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是大力繁衍后代。所以我要找一个品格优良、样貌绝佳、仙骨卓越的仙君，并且要无条件支持我孕育水凝兽的仙君，来做我的仙侣，这才是重中之重嘛。对吧？对。梦里想的倒是挺美的嘛，但在这仙界之中，像我这样仙骨卓绝的仙君，可没几位哦。像你这样好吃懒做，现在还自大，能找到第二个也不容易了。我跟你说，你赶紧休息好，休息好了我们就去找小火凤的仙缘，听到没有？生死由命，富贵在天。闯入此门，方能入妖界3重天。得罪了。
嘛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三重天生死门里是历代妖族最强者所聚，强悍至极。以你现在的实力，要不是你，我早就闯过去了。不要再任性胡来了，跟我回金幽山。你身为妖狐族王储，也该学着处理一些族群事务了，总是在外面跑。姑姑如今做了狐王，就要摆出一副深明大义，为狐族鞠躬尽瘁的样子。可当初父王战事吃紧，让你回家时，怎么就只想着跟妖虎族二皇子林墨纠缠不清？父王母后独木难支，生死战场那会儿你又在哪儿？红衣，当初仙妖大战，我没能及时赶回，我很后悔。所以红衣，为了王兄和王嫂，我更得看顾好你。哼！放开我！我不用你管！禁蛊这密林我都来了多少回了，要真有那份小火凤仙缘，我不是早就找到了，干嘛非要来这找？那万一呢？没有万一。阿云，你自己在这待了这么久，害不害怕？当初我们在洞中相依为命，谁知道我被五赖古镜给捡走，留你自己在这。不过你现在放心，我这就带你走，跟在我身边，总能想办法让你化形的。走。你居然还偷藏了一颗水凝寿蛋，过来！阿云。你慢点儿！阿云，阿云，先别过去。没事吧？你先别过去，这是混沌之气，看来此处是神界安置在此的剑种。我去拿。这气息，这是母神的古地剑落入三界，凝聚成的混沌剑灵。怪不得母神让我在大泽山修炼，原来是要借助混沌神力助我修行。这混沌血，道还帮他速成了剑身。这架势不会要让我为主吧？阁下，
我无意闯入此处，那个告辞。阿姨，快走！认主。刚才那把神器，认你做主了？哎，那个大兄弟，商量一下，你先出来呗。商量个什么商量？你这就是狗屎运，偷着乐吧。他灵力太强了，万一不小心让我进神了怎么办？我才不想进神呢。你笑什么？你下去还不是呢，还晋升。我剑诀，出来。出来。这是刚才那把威风的神器。这武器都会随着主人的法力变化的。总之也认主了，你以后就叫元神剑吧。你看这把神器刚才多威风，一到你手里就变成了这样，你还不好好想想办法提升自己？管那么多。水凝兽的治愈灵力，还舍得给我用？为了感谢你刚才救了我妹妹。什么？听不见？妹妹还给我。哎，没了。是什么没了？在哪儿？在这儿呢。别再弄掉了。这居然还有一棵梧桐树！怎么了，阿姨？我感觉这个树里好像有什么东西。不就是一棵树吗？难道凤隐的仙缘？我没想到居然会在一棵梧桐树里。师尊要进神了。
师尊，我们找到仙人了。小火凤的一分仙缘已经进入火皇域了。这一分仙缘是我们在剑冢的上古梧桐树树心中找到的。凤栖梧桐本就是古往今来的道理，之前还真没想到，想必另外8份仙缘也在3界那处梧桐岛外的上古梧桐树里。散落的仙缘灵力太弱，无法自主回归，只有这火皇玉能吸回小火凤的仙缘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只要可以找到其他的上古梧桐，我们就可以找到剩下的仙缘。上古梧桐得天地灵力所生，我所知的倒有3处，一处是妖狐一族的圣地境幽谷，一处是紫月山九渊煞域中，还有一处是前天帝陈辉曾经修炼的地方，归虚山。其他几处只能继续探查。既现在我们已经知道3处上古神树所在之处，那找到风雨仙缘岂不是很容易了？掌教师尊，虽然你已晋升，但是你答应过我的事情，可别忘了。我与你这挂名弟子立了约，老夫岂能忘？等小火凤的仙缘重聚，你必得偿所愿。只是此路凶险重重，就看你的缘法和造化了。这是为师进神前运出的仙丹，助你2人提升仙力，日后仍莫忘日日修炼。多谢师尊。阿进，这遮天伞是为师自修仙起便带在身的法器，此伞半神之下无人可损其半分。为师今日就送给你，护你周全。多谢师尊。为师将护神界，不能再留下界，以后万事就靠你们自己了。你们好生珍重，只是那小火凤的肉身在镇魂塔中，不知能支撑多久。若肉身消融不存，仙缘无所归依，那时小火凤真的就回不来了。徒弟啊，你需快些。花儿明白。师傅好久不见，好久。这可是好宝贝啊！是啊，大泽山好久没有那么厉害了。师尊人缘真好，晋升上神有那么多人来道贺。掌教师尊这么厉害，为何你像个废柴？我怎么像个废柴了？凤鸣，你也来了？是啊。我是托凤云长老来向东华仙尊道贺的。我看蓝风帝君还有天宫四仙尊也到了。
你可知天宫的司职选拔马上就要开始了？这一次可是有位高权重的司职之位正空缺着呢。我就不去了吧。你也知道，我对这些事情向来不感兴趣。那好，那我便不拉着你去他们跟前露面了。告辞。告辞。天宫司职是所有仙君都可以去吗？怎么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什么叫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在人间话本里已经看过了，若是想要复兴水灵兽一族，必须要在天宫中谋得一官半职，这样才能在仙界有话语权。如果这样的话，我就可以给我们水灵兽一族谋得更多的好处。你哪还有什么水灵兽一族？不是跟你说了吗？都没了。以后会有的，反正会有的。我现在很有信心，毕竟已经找到了风影的一处仙源，再集齐所有的仙源，我们就能解开主仆器了。到那个时候，我就可以好好振兴我们水灵兽一族。行。七日的仙君这么多，剑仙路倒是能派上用场。这是什么？拿来看看。剑仙路，我要把我所有中意的仙君全部记在这个上面。什么也没有啊。你懂什么呀？还没开始呢。我定要择到一个仙力最强、颜值最出众、品质最好的仙君来做我的仙侣。这么厚，你要写多少啊？是个狠人。二位仙君，小女可曾是与二位见过，似乎是在上辈子。不知二位仙君可否将姓名告知于我？你朋友？笑屁！人都被你笑走了。你从哪儿学的烂搭讪术啊？蠢死！走了。仙君，这位仙君，我们似乎……走了。这么多人用什么主仆器啊？生害怕别人不知道是吗？你倒是什么人都敢乱搭讪。你知道这个人谁吗？谁？哟，我还以为是谁呢。原来是许久不见的废物二世祖啊！林峰公子，好久不见，告辞。身边还跟了一个仙力低微的仙仆，不过呢，倒也般配。想当年啊，这废物主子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；如今呢，这废物仙仆，痴心妄想，想要攀上高枝啊，上梁不正下梁歪。自己什么身份地位，做什么事情不知道吗？他为何在别人家里满嘴喷粪啊？破臭至极！你是谁啊？你主人是谁啊？谁知道你是谁啊？怎么了？扎个毒辫，以为自己很独特？有趣！走。你一个区区的仙仆，不好意思啊，刚才是我这师妹，有眼不识泰山了。我来给各位介绍一下，这位乃是万夷山大少林峰少爷。要论这实力嘛，实话实说，与我相当，大家都是草包，不值一提。但要说这吹牛皮的功夫，那我可就比不上。咱们林峰大少，那可是翘楚中的翘楚啊！不敬！你什么你？你知道你现在在哪儿吗？你现在可是在我大泽山。你倘若再胡说八道，我随随便便一句，林峰打我，这大泽山上下万千子弟，一人给你一脚，你能站着走出这山门吗？还不快走！你给我等着！真该摔他个狗吃屎！
来了。师兄，拿来，拿来。东华神君飞升，华叔特带百鸟岛前来恭贺。华叔殿下不必多礼。其实本该家父亲自前来拜谒，但前不久父王为护百鸟岛出战，重伤未愈，只好派华叔一人前来。不知华叔可否当面拜见神君？家奢方才已经飞升神界了，他老人家特意嘱咐我与师兄二人带他向诸位道别。其实华叔此次前来还有一事相求，想向二位师叔借东皇神君的遮天伞一用，抵御鹰族的一再侵犯。孔雀，这是我孔雀族圣物灵羽雀冠，愿赠与大泽山，换取遮天伞1年之用。殿下所求，只怕我等无法应允。师尊飞升以前，已将遮天伞赠予了古晋师弟，如今已是古晋师弟的随身神器，我等无权做主，还请殿下谅解。古晋？阿姨啊！阿姨！得亏最近努力修炼，灵力又提升，终于可以离那个笨蛋再远一点。还可以再走一步吗？人呢？不好好准备明日下山之事，跑哪儿去了？真不让人省心。阿姨，殿下何须亲自走一趟？您就在店里等着，让人传个口信，那位古晋仙君啊，自会巴巴的去找您。如今东华神君飞升，贤善上君接掌大泽山，古晋已是大泽山的主事长老，去找他一趟又何妨？古晋仙君，是古晋仙君吗？华叔殿下。华叔殿下，好久不见。果真是古晋仙君。华叔特来拜访。啊！特地拜访我。当年梧桐岛一别，我本打算来大泽山见仙君，怎奈我孔雀族与鹰族这些年纷争不断，我只得留在父王身边帮衬，便误了拜见仙君的机会。原来华叔殿下一直都记得我。我与仙君很是投缘，如何会忘？只是没想到仙君如今愈发清俊了。啊？没有吧？其实我今日来是为向古晋仙君道谢。谢我？当年小凤君一事，仙君没有告诉大家，其实是华叔一时兴起想看火黄玉，自己一人担下所有罪责，华叔不胜感激。仙君也因此事受到了天帝和东华神君的责罚，华叔心中更是不安。我也没受到什么责罚，就是被师尊关了一段时间的禁闭而已。哦，对了。华叔殿下有收到我写的信吗？信？当然了，我每封都有收好。那殿下为何？只是这些年我百鸟岛一直被鹰族侵犯，战事连连，我忧心族人，
实在无心想别的事，所以才忘记了回信，望仙君莫怪。哦，不会不会，我怎么会怪你呢？孔雀族，仙君可愿请华叔进屋一叙？哦，当然，里面请。混蛋！若是不介意的话，喊我名字便好。那以后我便叫你阿静了。原来这个就是华淑公主啊，怪不得古静每天心心念念的，长得果然是好看。阿静，其实我有个不情之请。华叔殿下哪来什么不情之请？尽管开口。当日华叔殿下在梧桐岛对阿静相助之恩，阿静一直铭记于心。只要我能帮得上，一定全力相助。其实，我想向阿静你借遮天伞一用。遮天伞？我想借来抵御鹰族进攻，1年为期，1年后我定将遮天伞原封不动的奉还。不能，遮天伞不能借。阿叶，你方才跑哪儿去了？找了你半天。恕华叔眼拙，这位是……哦，这位是阿英，是师尊飞升之前收的一个弟子，也是我师妹。东华神君多年未曾收徒，没想到临飞升前竟还收了一名弟子。阿英女君，有礼了。华淑公主，恕我直言，遮天伞不能借。阿叶，我师兄自己要用，借不了。阿静，我知这遮天伞并非寻常法宝，自是不能随意借出。可百鸟岛如今正处于旦夕祸福之间，我族人伤亡惨重，凭我一人实在无力回天，还请阿静看在当年。华淑公主，实不相瞒，我师兄正要下山去妖界，去寻当年被他冲撞四散的火凤仙缘。师尊是看他连最基本的镜花水月阵法都使不出来，所以才将遮天伞用来给他护身的。他现在连下军都没有修到。华淑公主，华叔殿下，不要听他胡说八道。什么叫我胡说八道？是不是你每天好吃懒做，让你修炼也不修炼？你有几条小命可以让你送啊？我问你，才不是你说的那样。华叔殿下，我知道你是担心你的族人，但你能不能也担心一下我师兄的性命？若是你把遮天伞给借走了，这个就叫做秃子头上拔什么毛？拔汗毛。阿英，你就是拔汗毛。你才学了几句人间俗语，这俗语是你这么用的吗？本来就是。阿静，原来这遮天伞是老神君留给你护身用的，那看来是我强人所难了。华叔殿下言重了。华叔今日叨扰，就先告辞了。多谢华叔殿下，仙君多多保重。华叔殿下，华叔殿，回来干什么？阿叶，跟你说了，华叔殿下，你等我一下，我送你。哎，别捣乱，我送你啊！哎，华叔殿。对。你够了吧？你怎么这么小心眼啊？你不是喜欢用主仆气捉弄人吗？我就用主仆气让你跑个够。我不让你借遮天伞，那是因为我知道你修为太低，你保护不好你自己。我为你好。你慢慢跑吧，我睡觉去。可以了，你别走，小师姑，小师姑，这小师姑，你是大晚上的，是在锻炼身体吗？
是啊，我最近爱上了强身健体啊，我喜欢这样多跑跑。哎，你看看，这是你上次让我帮找的三剑书有名仙兽的传记，你快看看。来，这。我在天宫当宠物，这不行。我与主人不得不说的2、3件事，这不行。神功宝典，如何驯化我的主人？这本书的主人，据说凭借自己的努力，不仅帮助主人修炼飞升神界，连自己也修炼成了少女呢。这位啊，可是仙兽界鼎鼎有名的大人物呢。受限于主不弃禁制，灵兽切不可与主不弃主硬碰硬。凡是皆有晕魂曲折之法，投其号，顺其毛，以刮在鼓励之。要不歇会儿？我不歇，不要。你回去休息吧，我再运动一会儿。好。怎么来那么慢？等你半天了。你跑一晚上是？走吧。宝典上说不能和器主硬刚，要投其所好才能达成目标。那我试试。你不是一直让人说想吃人间的绿豆糕吗？就学了连夜给你做的，尝尝吧。你下毒了吧？我下什么毒？我是为了昨天的事情跟你赔罪。真的假的？你自己做的？不然呢？好吃吗？还行吧。那昨天的事情，看你表现，来决定我原不原谅你。哎，有空多做点这个。走啊！快点儿！来啊！这就哄好了？不是吧？驯化宝典的招数也太好用了吧！阿静、阿英，师兄，大家怎么都来了？不用送的，我们就是去取个仙缘，很快就回来了。而且我现在仙力变强了很多，可以保护好我们自己。小师姑，你可千万要保护好小师叔，全靠你了。全靠我了，我会好好保护他的，你放心吧。阿进，照师尊指示，妖狐族狐王洪若和天帝凤渊素有交情，你们可先前往妖界金幽谷狐族去寻那颗梧桐，随后再往紫月山。明白，师兄。仙妖两界向来仇怨极深，你们进了妖界，凡事切记要谨慎而为之。知道了，我们走了。一路小心啊。
恭喜阁下闯过生死门，得入三重天。父王母后当年落入仙族圈套，战死沙场，寂灭轮也被仙族夺取。我必须在这三重天黑泽池炼化一把自己的兵器，去仙界把我父王的寂灭轮讨回来。三界吞噬同类同族单元者，堕化为魔。每年一次，掌管九渊煞域入口的妖龙半神会将新发现的魔驱入其中。届时，你将红玉引入九渊。是我的。孩子，去东南梧桐下。那是神界之术，我无法进攀。怎么样？我派的人本来一直暗中跟着小殿下的，谁知小殿下闯入三重天后便不见了踪影。跟三重天的同僚都打过招呼了吗？都问了。怎么会这样？
神妖狐族洪若有事拜访紫月山。紫月山乃帝卷真神修炼之所，神君已归上古神界，不见外客。可是我。 原来这就是妖姐，我这……嘘，能不能小点声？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！我们仙妖两界一直都不太友好，你的治愈灵力又那么稀有，小心一只妖跑出来，挖了你的内丹，吞了你，听到没有？我看画本上面说，这妖界有的是风流倜傥、英俊潇洒的妖精，是真的吗？ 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你说的那些长相俊美的妖，那都是2重天以上修炼得道，可以幻化出美丽皮囊的大妖。那些1重天的寻常小妖根本就化不成人形，丑态百出。那我们现在是在几重天？2重。那这么说的话，岂不是能在妖界看到好看的妖君了？那你还记得我们是来这里干嘛的吗？ 我们是来找凤隐仙缘的。哦，搞得像来择婿一样。你胡说八道是吗？我就算是择婿，那也得择3重天的。3重天，3重天那可是妖皇的居所。不过我们即将要去的紫月山也确实在那3重天，要不要到时候我帮你向妖皇提？我你，啊！ 你怎么现原形了？赶紧变回人形！你到时候被人抓走，我可帮不了你。快变回来！可我也没有办法呀，这金庸山周围的妖力太强了。这100年以前，狐王洪若崛起，他就带领妖狐族成为了妖界的第1大族，这里自然不容小觑。仙友对我狐族如此评价，真是过奖了。 过来，此妖灵力很强，帝师早就察觉了我们的仙气，要小心。那我会被发现吗？不会。我下山之前，让贤善师兄给你加了一道法术禁制，你现在在外人看来就是一只小灵猫。灵猫？我……哼！在下红火。 不知是何处的仙门小友，到访我静幽山。在下大泽山古镜，阿英，前来拜访狐王洪若。原来是东华上神的高徒。既如此，请随我来吧。走。 小心点，别乱跑。好美啊！好了，大泽山教出来的都是醇厚正直之辈，岂会轻易被你们所惑？
还不收了功法？走。大泽山古镜见过狐王和几位长老。古镜，如今倒是长大了，你不去寻凤影那娃娃的仙缘，跑我金幽山做什么？晚辈此次前来正是为了此事。这是晚辈之前无意中在一棵梧桐树中找到的凤影仙缘。家师说，剩下的凤影仙缘残片很有可能就散落在三界各地的梧桐树中，包括狐族的禁幽谷中那一棵。所以晚辈想请狐王行个方便，请让晚辈进禁幽谷探一探究竟。荒唐！禁幽谷乃是我族越狱幽狐的圣地，岂是你个仙族能靠近的？别说是你，今天就算是东华上神亲自来，我族亦不会答应。我们保证只取仙缘，不会碰贵族的梧桐树的。还请狐王看在凤渊天地和梧桐岛的份上，让我试一试吧。这小子当年害得凤渊那宝贝徒弟仙缘散尽，竟还能让凤渊和东华那般保他，只怕来历不简单。紫月山我进不去，或许能看看这小子有没有办法。你要入禁幽谷也不是不可以，但你非我族类，就算是看在凤渊的面子上，我也不能随便开这个先例。那狐王想让我们做点什么？倒是聪明。我侄儿九尾狐弘毅，前不久在紫月山失踪了。你若是能帮我寻他回来，我便允你们入禁幽谷。弘毅在紫月山走丢了。不错，3重天内，妖界鸿蒙本源之地。妖界如何？好。紫月山中也有一棵梧桐树，我们本来也打算前往。古镜愿为狐王寻回侄儿。那就一言为定，我就在这儿等着你把弘毅带回来。这紫月山是个什么地方？为什么感觉大家都很害怕？这紫月山是天地间2大真神之一地卷真神曾经掌管的地方，他手上的紫月是整个妖界的力量源泉，所以妖界人都很害怕他。而且那里有很厉害的护山结界，一旦擅自闯入，很有可能会被结界的神力撕碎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岂不是更没法去了？华硕殿下，我们鹰族的东西你也敢抢？把碧血灵芝交出来！休想！碧血灵芝，华硕殿下，陈天才。华硕殿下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来，你们5个打1个，未免欺人太甚。你们到底是何人？大泽山古镜。大泽山阿英。好，我燕爽记住你们了。走。多谢阿姐。无妨。华硕殿下，那些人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为何要抢你的东西？我父王与鹰王一战后，仙缘受损，
这3界中，唯有那碧血灵芝能治好他的伤。鹰族为了逼死我父王，处处派人来抢，抢不到就毁掉。这鹰族也太过分了吧！刚刚那位，就是鹰族公主燕爽。想不到我堂堂白鸟岛公主，竟也沦落到被随意欺辱的境地。华硕殿下，你现在还有伤在身，我们先找一处客栈，你歇个脚吧。殿下，穿我这件吧。来，多谢。走吧。这不挺热的吗？小心！那殿下好好休息，我们就不打扰了。多谢。走吧。殿下这是受了内伤，需要一些灵药救治。阿影，你去取些灵药来。我要留下照顾华叔殿下呀。去。多谢阿影女君，华叔感激不尽。不客气。快去快回啊！不过，华叔殿下不是早就已经晋升了下军吗？为何体内灵力如此虚弱？鹰族四处抢夺碧血灵芝，父王又危在旦夕，我只得先用自己的灵力，暂时护住父王的元丹。那你自己怎么撑得住呢？我顾不了这么多了，我得赶快赶回去了。否则鹰族知道我不在白鸟岛，又会趁机进攻了。古静真是个大傻子，见到华叔尾巴都翘起来了，以后有的他受的。不过跟我也没关系，随便他吧。又能怎么样呢？唉。阿金。我怎么感觉我走过这儿？华叔殿下，但你现在伤还没好，就算你现在回去的也……就算拼尽所有力气，我也必须要保护好我的族人。何况若到最后，只要我答应南海星族的求亲，到时候白鸟岛便不会再像如今这般孤立无援、无人相助了。怎能用女子的婚事来当做保全族人的筹码呀？这也只不过是到最后一步的办法，你不必担心。我最近都在加紧修炼，说不定等我寻到什么法子，功力大涨，到时鹰族便不敢再怎么样了。殿下，这遮天伞你先借去用吧。我想有了遮天伞的结界庇护，孔雀族也可以保全自己的。阿信，殿下不必这么看我，借一把伞而已嘛。现在先解决白鸟岛的危机才是要紧事，殿下拿去吧。今日之恩，华叔无以为报。
这儿，阿姨，阿姨，在这儿呢。你在哪儿？这个客栈可太绕了。笨死了。主仆器。阿依女君不是东华神君的挂名弟子吗？怎么会？哦，因为阿英灵力微弱，师尊为了让我保护她才会这样的。阿英这丫头刚从大泽山出来，还没什么方向感，一会儿直接把她召回来得了。原来如此。过来。你笨不笨啊？这么小一个客栈都能走丢了，路痴吗？不是我，那个，行了，你就在这儿待着，别乱跑了。华叔殿下，我去找店小二帮你煎一下药。多谢。看什么呢？照顾一下华叔殿下。哦。华叔殿下，你可要喝水？不必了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哎，等等，他去给你煎药去了。若是他回来看到你走了，不就白辛苦一趟吗？要不你先等等，等他回来了之后你再走。我要怎么做？何须你一个小仙仆多言？他跟你说的。我如何与你主人相处，我没有说过什么，不是你该过问的。身为仙仆，就该守好仙仆的本分。药来喽！华叔殿下人呢？走了。走了？他身上还有伤呢。阿姨，我不是让你看着他吗？我怎么看？仙仆就应该有仙仆的本分。主人跟公主的事情，我有资格问吗？没有。你怎么了？干嘛突然耍脾气啊？我惹你生气了？我与你结主仆妻之事，为什么要告诉华叔？那不是你刚才急着唤我吗？我就想赶紧把你召到我身边来，我一捏诀，就被华叔看出来了。哎，你放心吧，华叔殿下人美心善，不会太在意的。他刚才，他人美心善。我当年在梧桐岛，他还不认识我，就肯对我出手相助，足见他的人品。好了，别生气了，阿姨。哎呀，其实我刚救人的时候，好像自己也受伤了，好痛。就该疼死你的！好了，好多了。我就知道，我们家小阿英还是很关心我的嘛。我没有，我只是怕你在路上拖累我。一个呆子，一口一个华叔，一口一个华叔，你救他你都受伤了，他呢？他拍屁股走人了。你不觉得奇怪吗？他也是担心百鸟岛啊。紫月山之事你还没有解决清楚，你还担心人家百鸟岛？你这个人，看你这操心的样子。行了，我呢也不装了。是，这紫月山，平常人确实是不敢靠近，但你师哥我是谁呀？你师哥我神通广大，靠着一点点小小的实力，轻而易举就可以把你一同带进紫月山。真的？当然了。
信念我就是个傻子。你不信啊？跟我来。我不去。怎么不去？去，让你看看师哥我的真本事。原来这个就是紫月啊！妖力这么强，怪不得一般的仙妖不敢靠近呢。那可不，这地方要是没有允许，一般半神都进不去。不过对于你师兄我来说就不一样了。看着。哎，你就这么进去了？不然呢？放心吧，我有特殊的办法。那你应该先准备拜帖，你这样也太冒昧。哪里来的仙君，胆敢擅闯紫月山？原来是你这个3个头的家伙！是我啊！放肆！我乃守山龙君，不知天高地厚的家伙，还不快滚！这就是你说的办法。我认识冰风，冰风。住手！你个臭老婆，白长6只眼睛了！你要是敢烧着我家七姨她远房侄子邻居的表弟，我可饶不了你！啊，我也是。没事吧？没事吧？啊，没事吧？啊，大侄子，你100多年了，你才来看老叔，可把老叔想死了。抱抱。我也是。李伯，你们在这紫月山可有见过一只9尾火狐？感应过了，这紫月山上并没有9尾狐的踪迹。没有？怎么可能？狐王洪若很肯定地说，他的侄子就是进了紫月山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怎么去金幽谷找火凤仙缘？李伯，我师尊飞升之前说，这紫月山中也有一处梧桐。有是有，不过你想干什么？之前被我害得仙缘散尽那只小狐童，师尊说他的仙缘很有可能就在那些梧桐树里。你想让我带你去找那棵梧桐？没错。不行，不能去。为何？因为紫月山这棵梧桐树并非长在寻常处，而是长在九渊煞域之中。九渊煞域。